大家会对 JFO 比较陌生吗？我们今天来聊一聊 JFO。今天主要跟大家看一下 JFO 它的一个界面，以及我们最常用、最基本的一些功能，让大家熟悉一下 JFO。因为 JFO 的话，我们可能用的时间也不长，我们先看一下。首先，我这里进入的就是 JFO 的后台，我创建了一个，我用 WordPress 创建了一个网站。然后主要是为了演示 JFO 给大家看，然后我现在就进来了我的 JFO 后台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JFO 的首页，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些功能跟板块。第一，首先的话，它会主页这里会有一个关于我们网站的一个流量，就是用户啊。事件以及一些访问时长等等的一些数据，右侧这里是一个实时的数据的板块。对，我们往下滑的话，它就会有更加详细的一些内容，比如说我们看到的，我们的国家以及我们的网页以及我们的流量来源等等。这里的话，它因为 JFO 它的功能。比 UA 强大的在于，它会有一个机器学习，它这里会给我们一些关于我们数据的一些洞察，以及给我们的一些建议。那我们点第二块这里 report 就是我们平常会用到的一些常用的一些报告。这里第一个的也是我们会看到的一个总体的数据的版面，对，我们可以看到。那第二块的话是一个实时的数据，比如说我回到我的网站，我随便滑动一下，我点一个产品，我们再回到这里看，然后我们就会看到这里有数据，有用户在访问我们的网站，这里会记录到我们的事件，比如说 page view 或者说section star 这样子的一个数据会记录在这里。好，这里记录的话是过去30分钟的一个用户数据，它与 UA 不一样的是，它是30分钟，UA 是10分钟。对，下面的话就是我们看到的各种的报告，对，它会分3大块的报告给我们陈列，一个是关于用户获取，第二的话是关于我们网站一些互动的数据。第三块是关于我们网站的一个转化情况，对，主要是这三块。这里说一下，就是 JFO 它的报告它并不是实时的，它可能会有1到3天的一个数据延时，它跟 UA 这也是非常大的区别。就刚刚说到的一个实时报告30分钟，现在的话它也。下面的报告它跟 UA 不一样的点在于，它不是实时的，它会需要1到3天完成数据它的一个统计以及报告的呈现，这是我们需要注意到的。下面这一块就是关于用户的数据，那它会有一个比如说我们不同的国家还有用城市啊，用户的兴趣啊等等，这些都是有的。第二的话是用户他的一个更加详细的数据。对，这里的话，如果我们是有一些定义了一些受众，它也会出现在这里的数据。下一块tag 主要是关于我们访问我们网站用户他的一个设备、浏览器等等的一些技术方面的一些信息，我们都是可以看到的。这就是第二块的板块。第三块是 Explore，它的功能主要是自定义的功能。我们看到它的，它会有一些模板提供给我们。比如说第一个的话，Freeform，我们可以根据需求任意去创建报告。第二的话是关于漏斗的一个分析。第三的话是关于路径的一个分析。对，我们可以看到它会提供一些模板，我们可以用这些模板。去创建我们的一些自定义报告，第二部分是系统预设的报告，对，这两个是它们的区别。Explore 它的功能会更加强大，它可以完全按照我们的想法去创建我们的报告。第四块的是关于广告这方面的数据，那广告的话，它进来之后，它也会有一个数据的概览。第二份的话就 performance，这会有。
我们所有的一个渠道它的一个数据，attribution 这里的话，它会对我们的一个归因模型做一个分析，那它会做一个对比，比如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归因模型，以及跟我们现在选的这个 data driven 的一个数据模型归因模型做一个对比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数据差异。然后下面这个的话是转化路径的分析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就是比如说这一块，我们在前中后期的不同接触点，它的一个广告的渠道，它的一个数的占比以及它的数据，我们都是可以在这里看到的。对，然后我们就是有四个部分说到，一个是我们主页，一个是报告，一个是探索，一个是广告，四个板块。我们也会常用到，这是我们管理这个 Amid 这里的话是我们关于账户的一个设置，比如说我们可以在这里 Account Settings，我们会在这里可以做一个设置，比如说我们账号的名称以及我们在的国家这些，对。这里的是关于一个，就是用户他的一个访问权限，那我们可以在这里授权不同的用户，比如说 users，我们就可以在这里添加不同的一个权限给我们需要访问的人。这边呢，我们会在这里 private settings，我们看到这个，这里的话是我们的一个资源媒体它的一个设置，比如说我们的一个名称，还有我们的类目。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的一个类目去选择，比如说我们是购物的，那我们就选择 shopping。我们想要看报告的它的一个时区也是可以选择的，还有我们的一个货币。对，那这里我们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，预先调整好，因为无论是 UA 还是 JFO 它的一个报告的话，它都是从我们调整这一刻开始记录的。我们更改的话，它并不会更改我们历史的一些报告。所以说，如果我们在中期突然切换货币的话，那可能以前的数据就没有办法做一个对比。所以我们从一开始就要设置好这些基本的东西。这个 data stream 就是我们绑定的网站。那如果我们有 APP 的话，也是可以在这里绑定的。比如说，这个是有，这个就是我的网站。对，我们还可以在这里创建我们的一些自定义的事件。那JFO 跟 UA 不同的地方是，JFO 它的事件是会自动抓取的，那它会自动抓取网站已有的一些事件，比如说page view Scroll 就是我们滑动网页的一些数据，它都会自动抓取的。那它也可以从这里自定义我们要用的一些事件，然后下面这个是转换，转化的话它是我们比如说在这里看到我们的事件，那我们比如把在这里把它打开，那它就会记录到转化这里来。下一个是受众 audiences，受众的话，我们它默认系统默认会有一个所有用户以及购买的用户，那我们也是同样的，也是可以创建自定义受众的。Data settings 的话，是我们创建新的 JFO 账号时需要检查的，比如说 data collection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些是不是已经打开了，它默认是关的。那我们要把谷歌信号数据收集打开，然后这个打开，然后这个也是打开的，然后最后有一个同意书也是要签署的，我这里已经签署了。第二部分是 data retention，就是我们数据留存的时间，我们要把它改成最长的时间。那这个的影响会影响到我们刚刚说到的 explore 这里，就是自定义报告。那如果说我们因为系统默认它是2个月的，如果我们没改的话，那2个月之后我们就没有办法用这些数据去创建自定义报告了。当然，它第二部分的 report 它是没有影响的啊，就是标准的那个报告，预设的报告它是没有影响的。然后也是一样的，我们也是可以在这里绑定我们的广告账户啊，都是这些跟 UA 是一样的，这就是JFO 它的一个界面以及它的功能大概的功能的一个介绍。后面的内容的话，我们会根据每个板块或者大家的需求来录制不同的视频，去更加详细的
介绍跟讲解。希望大家给我的视频点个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